Thank you.
知患即离，不讲方便，一患即绝，亦无见次。Yeah!
在下孟京，受人之托来找鞠二娘，有劳二位。哟，我家掌柜的刚走，小毛，你先招呼着，我得去胖子那儿瞧瞧。好嘞，客官，您这边请。有劳小哥。客官见外，这是小人的本分。听口音，您是打东边来的？不错，我从京城来。嘿嘿，小的早年也去过京城，人杰地灵的，尤其是那牛肉面的滋味啊，现在梦里梦到还会流哈喇子呢。天会黑，若有缘，京城再会，我请你吃个够。那小的先谢谢您了，您先进客栈稍坐，掌柜一会儿回来，有啥需要尽管吩咐啊。好。来久了。最近这蛮子疯了似的抓和尚，闹得整个沙洲鸡犬不宁，少侠可别乱趟这浑水啊。走一走，瞧一瞧嘞，富贵多谢小哥提醒，看你愁眉苦脸的，是有何难心之事？哎，说了也没用，您还是早些歇着吧。不如一会儿再过来问问。你好。最近这蛮子疯了似的抓和尚，多谢小哥提醒。哎呀，说不如一会儿再过来问。朋友，我随便看看。走一走，瞧一瞧嘞，富贵一刀定，瓜中有乾坤啊。今晚要变天了，来久了。在下八荒镖局游客米，走镖带货。尽管，哎呀，得了得了，你既然就怕生意，你就算赚下天大的家产，还不是要让你那糟心的弟弟拜完？老冯，客人他，哎，不提也罢，少侠自便吧。晚辈叨扰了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怎么还不来？怎么还不来？走一走，瞧一瞧嘞，富贵一刀定，瓜中有乾坤。碎了，收拾完就走。大哥哥，你好啊！大哥哥，你。这一把年纪了，客人终究是我弟弟，何苦呢？韩样子，大伯今晚要变天了。拉生意。又是客人这小子干的好事儿，又是客人这。走一走，瞧一瞧嘞，富贵一刀定。我打计，等跑完这场子变，回到延硕镇，我做东。聚聚，不管怎么样，这一把年纪，客人终究是我出来点标，何苦呢？先找个地儿坐。不回首啊！六六六！不懂不懂，好事多呢。Thank you.
放人物走，再等等。这二人故意压低声音，定是在商量什么隐秘之事。这二人故意压低声音。听说了吗？听府杀工也盯上这儿了。那咱这趟岂不是白来？这可真是块是非之地。听说这客栈老板娘可不一般呐、沙里毒花的名头岂是浪得虚名？君儿您居然还有这名号。酒话没一嘴，我还要。二娘，昨晚梦到我俩在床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？酒哦，什么乱七八糟？酒话没一嘴。不好意思，滚开！前辈，我只是无意打扰。那么多废话，这二人故意压低声音。这二人故意压低声音。听说了吧？那咱这趟这可真是块是非。这二人似乎发生了争执。啊！不好，救人要紧。赏金他娘的是越来越高了。你可看清刚才那人模样？没看到我在闭目啊！凶手应该还未跑远。别躲了，出来吧。哪儿冒出来的愣头青，找死！快把人交出来！不好，居然让这小子听到了，干掉他！
手，风锦，撤！这些人好像与方才客栈行凶之人并非一路。别处找乐子吧！喂，导演，求您了，您全拿走了，小的真的不好交代呀！导演，导演，滚！再吵，老子剥了你的皮！哎，算了，为今之计，还是先去二楼看看情况。不好意思，在下感激不尽。找辆挂彩，寻金觅银，劳海火作，买卖成快。就算你们混吃等死嗦，就一桶鱼还让老娘亲自去了，真他妈的都是废物。就两份醋鱼，怎么他娘的还不来？你是？晚辈孟京，您可是君二娘？孟京？哦，你就是孟家那个娃儿。那拿着，先去天字房休息，里面还有你婶儿给你准备的东西，等人到了我们就走。哎，有么事嘞？二娘，刚才客栈二楼发生了一桩奇怪的命案。奇怪的命案？我看到有人杀人，便追了出去。可是凶手一溜烟就不见了，等我回到客栈二楼，却发现尸体不见。有何奇怪？这大漠里死个人和死只老鼠差不多。好了，我一会儿去看看，你还是快去休息吧。钥匙不在我这儿，你去问问裘娃子。老汉赚了钱就给你打新闻。导演，鱼放外面了，两份沙河醋鱼，客人催呢。你好，小哥，二娘说天字房的钥匙在你这儿。钥匙？钥匙在滚刀肉那儿，这胖子脾气不好，能不能拿到就看你本事了。幸会幸会。
小哥，钥匙，钥匙在滚刀。滚开！这厨子蛮不讲理，若强取，必激怒他。我得想想别的办法。他奶奶的，懒死个鬼，还要老子亲自跑腿。凶厨子发现可就糟了，不回首啊！打搅了，俺就这一个宝贝孙子，可不能亏了他。多有打扰，俺就这一个宝贝孙，怎么还不来？小兄弟。怎么还不来？打不开，糟了！这要是让厨子知道，不得要了我的命。还是让二娘出面解决吧。走一走，瞧一瞧嘞，富贵一刀定，瓜中有乾坤。你好，小兄弟，看你侠肝义胆。何否帮老夫个忙啊？前辈请讲。老夫不慎将一块玉佩遗失在这客栈中，此物与我十分重要，可否帮我留意？在下自当尽力。不知这玉佩……不好意思，有劳少侠。这玉佩已雕琢大半，只是尚未来得及琢字。多有打扰，有劳少侠。又是柯染这小子干的好事儿。不回首啊！前会后人再来。二娘，我在厨房二楼找到把钥匙，却打不开天子后房。厨房二楼，坏了坏了！要知道那地方滚刀肉都不让我上去。那凶厨子蛮不讲理，没办法才出此下策。唉，刚来就给我捅娄子，他要是知道你偷了钥匙，怕是能把这客栈拆了。对不起，我这就偷偷给他放回去。等等。你把钥匙给裘瓦，他和滚刀肉关系不错。唉，只能如此了。来来，寻去。可我还舍不得彩叶和星姨。这鬼地方啥时候？这人都没到呢，你俩猴急什么？都没地儿住了。